首先准备一碗花生米，打入一颗母鸡蛋，一勺淀粉，用你的右手抓拌均匀，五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酥脆捞出。锅中加入两勺白糖，一碗忘情水，熬至大泡变小泡，放入炸好的花生米，搅拌均匀，加入一勺白芝麻，翻拌均匀出锅，焦香酥脆，大人孩子都喜欢。做法简单，喜欢的双击收藏。八月十五快到了。提前安利黄金球坛的南瓜月饼，方法超简单，准备点南瓜跟木薯粉，揉成剂子，包上红豆馅，放模具压成月饼形状，像这样再上锅蒸15分钟，出锅满屋南瓜香。一个鸡蛋做出入口即化、健康又美味的零食，多次失败总结出了三个重点，记住这三个点你也可以做好哟。一个鸡蛋蛋清蛋黄分离，这里蛋清不能有蛋黄哟，新手建议蛋清去冷冻一下。一个蛋黄加15克的婴儿奶粉，混合均匀，这里特别的浓稠，我们加几滴酸奶给它稀释一下。重点来喽，一定是这种细腻比较顺滑的面糊就可以了。再提起来看一下，继续处理蛋清部分，柠檬汁去腥，低速搅打，放1克的糖或是不放，打出坚挺的小弯钩，放5-6克玉米淀粉，继续搅打3分钟，直到打出这种特别硬的蛋清，以切拌的方式混合均匀。这里要提前烤箱预热，提前装好裱花嘴、裱花袋，蛋糊快速装入裱花袋里，挤的时候要快速的挤，看这样拌出的面糊每一个花花都是立挺的。烤箱100度60分钟，看出锅后的熟透的溶豆一碰就会脱落。一个鸡蛋就可以做出满满的一盘，超级酥，入口即化，建议6个月到120个月的宝宝食用哟。家里有上学上班的，一定要学会这个懒人汤面，简单好吃又营养。碗中放入西红柿丁、紫菜、葱花、香菜、虾皮、生抽、香油、盐、鸡精，水开下面煮熟。趁面条不注意，舀出半碗面汤放碗里，最后放入卤好的面条就可以开吃啦，简单又好吃，暖心又暖胃。只要你家有大米就能做出好吃的。400克大米提前一碗泡发，放入破壁机中，加200克清水搅打细腻，倒入碗中，加60克白糖、60克面粉、5克酵母，搅拌均匀。盖保鲜膜醒发至2倍大，醒发好的面粉都是大蜂窝状，搅拌排气，碗中刷油，倒入面糊，摆上葡萄干，上锅二次醒发，水开蒸40分钟，再焖5分钟，蓬松暄软，米香浓郁。8月15快到了，给你们提前安利款水晶月饼， Q 弹又有料，方法超简单。学会看状态自己在家打奶油，用的是加了乳脂的植物奶油，奶香浓郁，反式脂肪酸为零，主要是可以不用加糖，你看倒扣也没有问题。超大的打发量，200克可以打出600毫升，在表面画圈。提起来，我们看打发状态，不要看三角，要看我们最尖的部位。继续打发，这里注意看尖尖的变化哟。再次继续打发，看最尖的部位越来越长，尖尖也越来越立挺。这个状态我们要把打蛋器调为最低速，记住表面画圈看状态。现在这个状态就可以了，我们装入裱花袋裱花试一下，质地细腻，可裱花可抹面。想了解奶油更稳定的方法，关注主播，我们下期见。在家也可以做出和外面一样的砂锅土豆粉，砂锅内放少许油，葱姜蒜爆香，加一块火锅底料，一勺番茄酱，炒出红油，加入半锅清水，放入丸子、海带、豆皮，煮开后加入一包土豆粉和自己喜欢的青菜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出锅前塞上香菜和葱花即可。喜欢的你也试试吧。很多人都喜欢吃干锅花菜，却不知道怎么做，今天教你在家做。水开下花菜，下锅焯水99秒捞出，5毛钱的五花肉下锅煸炒出油脂，下洋葱蒜青红椒，一勺豆瓣酱煸炒出红油和香味，放入焯过水的花菜，加生抽、蚝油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花菜比饭店的还要好吃。